为什么洞口会有不明生物出没？每到夜晚还会传出可怕的叫声。据村民讲述，这口深潭紧挨着悬崖峭壁，潭边还藏着一个奇怪的山洞，洞里到底藏着什么秘密？村民们无计可施，只好请来有60年户外探险经验的真大胆帮忙探查。早几十年前就有村民在洞内见过几米长的巨物活动，最近奇怪的叫声再次出现，村里人再也没人敢靠近这一带。真大胆为了村民安全，决定对山洞展开全面排查。抵达洞口后，他绳降下到溶洞底部，洞内墙壁挂满蝙蝠。划船登陆后，队员们发现一只红背蟾蜍，是不是涂了妈妈的口红？不远处还有一只挥着钳子的蓝色小龙虾，十分可爱。深入探索时，众人发现一条古生物，难道是传说中的龙？地下河有蓝眼生物，水坑里发现4只脚的鱼，队员们仔细搜